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佩奇。你好，鹏哥啊，顺哥，给你接哈。千江水，千江月，千里芳，千重山，千里江山我相随。万里月，万里城，万里树，万里烟，万里风霜。遥遥什么款的杀气，什么款的角色，什么款的妖勇，陪阮今仔对风尘。什么款的爱情，什么款的坠落，什么款的温柔，予阮日夜拢想你。你过来对啊，我哪敢？啊，对对对，拄只顺哥讲，恁来无演戏就好啊。我跟你讲啦，哎呦，三弟拢无要写外形，啊无钱通好谈，所以咱唔只来猛来啊，共开唱一下开场的啦。唱开场。嘿呐。我拄个介绍是黄飞。对，王公王飞呢？黄飞。啊，你动作力王飞啊？嘿啊。你动作力张飞咧。咱知影吼。咱现场的观众大拢有经验的啊，咱若要只请一个真正高唱的这个歌唱出场进前哦，拢爱找一个来搞笑的哦，来开场的啦，天哪，来开场的啦，你若出来比较厉害，就免出来啊。没啊，啊，恁我嘛拢知影，拍野时人我是迄朵红花，三不五时我买做一下绿叶啊，对不？哦，那是有理啦。但是借问一下，你方才是徛什么伫迄堆？为什么听起来像那老风老风？你是骑马还是骑奥特曼？不是，我这么远对台北落来，甲屏东有无？吼，迄已经无风啊，无开气啊啦！我今晚冷烧烧了。好啦，这算讲精神可嘉了吼。嘿呐，来个拍一个破过来的佩奇啦。佩奇，佩奇，嘿啦！你替黄飞暖场，是，你高兴一定高下。来，正式邀请黄飞小飞侠拍破。